今天我们来讲一讲这个万东医疗这个股票。最近万东医疗的业绩预告引发了不少的争议。2025年预计亏损近2个亿，那这到底是集采环境下的暴雷，还是转型的必然阵痛？那今天我们来剥离情绪，来看看它底层的财务账本。多数观点认为，万东在影像设备集采中以价换量，导致毛利率承压，现金流流出，短期逻辑坏了。但通过财报穿透，我们看到了关键的分歧点。这些亏损留下2个确定性的方向。第一个是研发费用的逆势激增，这是在购买高端化的入场件。第二个是它的全球5+1的服务体系的建设，这个不是被动亏损，更像是一个主动的战略投入。那这个核心的逻辑是什么呢？我们认为是 AI 智能体的真实的含金量。可能大家容易忽略一个细节，万东与阿里达摩业的深度绑定，双方联合推出的 DR 智能体引入了深度思考推理引擎，它不是简单的画框识别，而是重塑了医疗影像的工作流。结合美的热管理技术，无业害磁共振，这个在海外平害市场所形成的错位竞争优势，这个才是未来估值重构万东医疗的核心锚点。所以呢，从上面的逻辑推演来看，万东医疗短期业绩承压是事实，估值磨底的周期可能拉长，但从中长期逻辑来看，随着海外营收占比，目前是大约15%吧，随着海外营收占比它的提升和这个 AI 专机量的释放，企业的经营质量，存在着反转的预期。那从风控视角出发，我们觉得应该关注几个关键锚点。第一个，成本支撑线，市场通常会参考此前的定增价格，与回购价格区间，也就是13.5元到15.8元附近。我们呢要关注这个区域的市场承接力。第二个，我们要观察信号，不要急于博弈，重点关注2026年的第一季度 Q1 的毛利率是否停止下滑，以及海外营收增速是否维持在50%以上。第三个，我们看看关键位置，上方参考2025年回购的高位压力区是18块附近，我们要观察量能否有效配合。接下来3个月我们要盯死这3个变量，一个是海外专机量这个变量，第二个是研发资本的资本化率的变动这个变量，第三个是 AI 订阅模式的实际进展这个变量。逻辑如果不变呢，我们应该保持耐心，在低位13块到14块之间的话，我们可以考虑建仓。
如果是在18块钱左右，我们可以仔细观察它的那个成交量。如果成交量不是很增加的话，那么就要暂时避避风险，暂时减仓。如果成交量比较大，那个这时候我们就要毫不犹豫加仓，追加更高的目标价。以上观点的话呢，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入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各位医院的决策者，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它关系到您医院的未来。我们要探讨的是一项策略性的投资——无叶和 MRI 技术。请先别把它想成只是一台新设备哦，它其实是一套完整的解决方案，是专门为基层医疗的永续发展所设计的。好的，我们直接切入问题的核心。我们知道，这大概是您每天都在烦恼，甚至晚上都睡不好的挑战。钱就这么多，专业的人才又难找，我们要怎么在这种情况下提供给社区民众世界级的诊断服务？这听起来好像是个不可能的任务，对吧？但今天我们就是要来谈一个可行的答案。我们非常理解大家现在面临的两难，一边是国家希望我们能做到大病不出现这个宏大的理想，但另一边是我们第一线的同仁每天都要面对的现实：设备贵，维护成本高，而且专业医生真的不够用。这个理想跟现实之间的鸿沟，就是我们今天要一起来想办法跨越的。过去大家觉得买一台高阶的 MRI， 付完钱就没事了，但实际上那才只是长期财务付出的开始。尤其是对进口疫害的依赖，就像一个无底洞，钱一直丢进去，再加上那些复杂又昂贵的维护，这些隐形成本正在一点一点地吃掉您宝贵的营运预算。不过有一个挑战，说真的，比钱还更严重，那就是人。就算我们砸大钱买了最顶尖的设备，可是如果没有足够有经验的技术师来操作，没有资深的放射科医师来判读影像，那这台几千万的机器很可能就只是摆在那里，变成最贵的装饰品。更糟的是，还可能会有诊断失误的风险。正是为了一次性解决钱和人这两大痛点，我们设计了一套双管齐下的完整解决方案。相信我，它会从根本上改变您对高阶影像诊断的所有看法。首先，我们来看看硬体上的革命性突破——无叶和磁振造影。这不只是一个小小的升级，而是整个运作模式的根本改变。它让我们彻底告别了对那种又贵又稀少的进口液焊的依赖，等于是把最关键的核心技术牢牢地掌握在我们自己手上。好，现在这张对比图可以说是一目了然。我们直接跟传统 MRI 最让人头痛的几个问题说再见。第一，再也不用依赖价格浮动的进口液焊。第二，彻底消除了那个很危险的失超风险。第三，安装变得很简单，不用再搞那些复杂的排气管。这代表什么？更低的长期成本，更高的安全性，而且您在选择安装地点时也更有弹性。不过，硬体厉害其实只说了一半的故事。真正能够改变游戏规则的是我们为了解决您最头痛的人才缺口，为这台设备所打造的 AI 智慧大脑。它就像是您医师团队的 AI 副驾驶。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 AI 工作流程是怎么运作的。从一开始 ，AI 会自动帮忙病患摆位，接着在扫描过程中及时监控影像品质，然后还能初步标示出异常的病灶，最后甚至能自动生成结构化的报告，整个流程都标准化了。这代表就算您医院的技术师比较年轻，经验比较少，也能稳定地拍出专家等级的高品质影像。这对于建立整个区域的影像质控标准是非常关键的一步。所以我想强调最关键的一点，AI 不是要来取代医师的，完全不是。
他是要来当医生最得力的助手。就像画面上说的，我们的目标是把医生从超过70%的重复性阅片工作中解放出来，让他们可以把宝贵的时间和精力专注在那些真正复杂的病理以及更重要的医病沟通上。好，谈完了技术，现在请容我换一个角色，担任您医院的投资顾问，让我们用最严谨、最数据化的角度来分析一下这项投资的财务效益。因为我们相信，就不只是一个医疗决策，更是一个对医院长远发展负责的非常稳健的财务决策。这个数字35%，就是这项投资长期价值的最好证明。我们谈的是在短短5年内，预计可以为您的医院省下高达35%的总持有成本。你想想看，这笔省下来的钱可以做多少事？这真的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我们来细看这张成本结构比较表，您会发现我们的初期采购价格非常有竞争力，但真正的价值体现在长期的营运成本上。请特别注意年度业害成本这一栏，我们的方案是0，光是这一项，未来5年、10年就能为您省下一笔非常可观的费用。谈完了眼前的财务，接下来我想以公司战略官的身份跟您聊聊更长远的格局，让您知道我们希望成为您一个稳定、可以信赖的长期合作伙伴。我们相信合作的基础是透明。您可以看到2024年我们的营收是持续成长的，但同时我们也做了大量的策略性投资，用在扩大市场跟加强研发。这也导致我们预计在2025年会有一个计划性的短期亏损。这其实是我们为了确保未来的技术领先地位所做出的必要布局。我们不会去模仿我们的竞争对手，就像这张表上写的，每家公司有不同的策略，而我们的路非常清楚，背靠母公司美的集团强大的工业制造能力和成本控制能力，专心把基层医疗这个最重要的市场做到最好，提供大家真正需要的无与伦比的性价比。为了确保公司长期的财务稳健，能够持续投入创新，我们也正在积极布局全球。从2026年开始，我们会把重心放在开拓中亚、中东和东南亚这些高毛利的国际市场。简单来说，就是用全球市场的获利来平衡国内的定价压力，这样才能确保我们能够持续为国内的客户提供最稳定、最优质的服务。我们的承诺不只是产品本身，更是服务。我们有一支超过200人的专业服务团队，服务网络遍布全国。我们敢保证，在省会城市6小时内，地级市12小时内，一定响应您的需求。不管您的医院在哪里，我们都能确保您这台关键设备的稳定运作，让您完全没有后顾之忧。展望未来，我们的策略会更深度地整合美的集团整个生态系的优势。我们万东提供的是看见的一清二楚的诊断眼睛，而我们的战略伙伴，也就是全球顶尖的机器人公司库卡 KUKA， 则会提供精准无比的机械手。这眼睛跟手的结合，将会为未来更先进的机器人辅助介入治疗，打造一个完美的整合平台。好的，说了这么多，最后让我们把今天所有的内容浓缩成3个非常清楚有力的采购理由，这样也方便您回去跟院内的审批委员会做报告。第一个理由也是最直接的，省钱。这项投资在设备的整个生命周期内，能为您省下大量的资金，这些钱你就可以把它们用到更多刀口上的关键地方。第二个理由，赋能您的团队，它透过强大的 AI 辅助，直接提升您现有医护团队的战力，让他们工作起来更有效率、更有自信。这等于是从根本上缓解了您人才不足的压力。第3，也是最重要的，投资未来。您今天买的绝对不只是一台机器，而是一个能够应对未来挑战的战略平台。这个平台不只整合了未来的机器人技术，
更有国家级重点研发计划的背书，以及世界级工业巨头美的集团的强力支持。我们真心相信，这将会是您为医院的未来所做出的最明智的决策之一。谢谢大家。你好，欢迎来到我们全新的本次深度解析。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就是当你看着桌面上堆积如山的医疗科技新闻、晦涩的商业财报，还有各种行业研报的时候，那些密密麻麻的数据和术语简直就像白噪音一样。确实会让人瞬间陷入一种信息过载的状态，对吧？作为一名总是想快速抓住事物核心脉络的学习者，这绝对是一种让人头疼的体验。所以这正是我们今天坐在这里的渊源。没错，我们要帮你穿透这些数据的迷雾。我们的任务是带你快速看懂中国高端医疗器械市场的真实博弈。为了这次深潜我们准备了非常扎实的原料。这些资料跨度很大，也非常详实。是的，包括了北京万东医疗，也就是股票代码60055的这家公司2024年的年度报告，还有它在2025年底最新取得的医疗器械注册证公告，以及一份非常特别的2025年首次回购股份公告。当然，还有几份深度的行业战略演进报告。当你把这些分散在不同时间点的财务数据、技术参数，还有市场动作拼凑在一起的时候，一条极具戏剧性的商业暗线就非常清晰地浮现出来了。而这条暗线里藏着一个极具反差感的悬念，也就是我们今天解析的焦点所在。你想想看，一家手里握着能够登上 Nature 顶级期刊核心技术的医疗器械公司，在最难啃的基层市场强势拿下了近20%的份额，听起来像是赢麻了。对，但偏偏在最近，它却面临着极其沉重的财务亏损压力。在这看似矛盾的局面背后， AI 智能体和精密手术 robot 又是如何在这个关键节点重塑这家公司的商业逻辑的？这个悬念非常值得探讨，因为它不仅仅是万东医疗这一家公司的缩影，它其实完整再现了硬核科技在落地现实商业环境时所必须经历的剧烈摩擦与重构。那我们就直接切入核心，首先得聊聊这项被称为降维打击的技术——万东的000无叶核磁共振平台。这个技术在业内引起了不小的轰动。在医疗影像领域，传统的磁共振设备简直就是一个极其娇贵、永远处于干渴状态的巨兽。这个比喻很贴切。为了保持内部超导磁体的极低多温度，它需要不断地喝下极其昂贵的叶核。而万东的技术可以说是彻底把这只巨兽的输液管给拔了，实现了真正的无野害。这里非常令人着迷的是，像这样技术在商业和临床落地上的深远意义。你要知道，摆脱叶害绝不仅仅是物理学或者工程学上的一次炫技。那从医院的实际运营角度来看呢？意味着设备彻底告别了失超的风险，也就是突然失去超导状态导致昂贵气体泄漏的危险。而且医院在做场地基建时，再也不需要为了排放那些危险气体去专门修建一根造价高昂的排气管道了。也就是把整个安装和维护的门槛直接砍掉了一大半。正是如此，它直接击碎了广大县乡级基层医院买得起养不起的终极痛点。过去一台设备后续加注叶害的维护成本，足以拖垮一个基层科室的年度预算。太可怕了。现在设备的全生命周期成本，也就是 TCO 被大幅度压缩了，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万东的无叶害产品能在2025年的高端 1.5T 磁共振市场以如此惊人的速度拿下近20%的市场份额，还入选了国家的首胎套目录。而且他们并没有停下产品线扩张的脚步。我注意到资料里的一个最新动态。是什么？就在2025年11月25日，万东的 TurboTom 9 Pro X 射线计算体体层摄影设备，也就是 CT， 刚刚获得了国家药监局的注册批准，有效期一直到2030年。这就说明，在攻克了磁共振之后，他们正在迅速补齐自己的影像产品矩阵。没错，从 X 光、CT 到核磁共振，万东正在构建一个覆盖全科室的影像防线。但商业世界的现实往往比技术突破要骨感得多。好的，
让我们来拆解一下这个极其反常的业绩破论。从2024年的年报来看，公司交出了一份相当亮眼的成绩单。是的，数据很不错。全年营收达到了15.24亿元，同比增长了23.26%，经营活动产生的现金流也有2.18亿元。再加上你刚才说的无业害产品在基层市占率猛增，如果是看电子表格，我会觉得管理层应该开香槟庆祝了。但结果却并非如此。结果呢？2025年的业绩预告犹如一盆冷水，预计出现1.99亿至2.57亿元的巨额亏损，这落差太让人震惊了。确实反差极大。在如此惨烈的集采大潮中，为了所谓的以价换量，直接放血超过2个亿，这种激进的策略难道不是一场极其危险的赌博吗？钱到底是从哪儿漏出去的？你的质疑非常敏锐。2个多亿的预亏确实看起来触目惊心，但这并不单纯的盲目烧钱，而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成长阵痛期样本。要看透这个财务承压的真相，我们需要拨开2层逻辑。第一层逻辑是什么？第一层就是你提到的不可阻挡的集采大势。2025年作为医疗器械的集采大年，万东为了在洗牌期抢占机场市场的绝对份额，采取了贴地飞行的价格策略，毛利率被严重压缩了。对，出上了典型的增收不增利，也就是卖的越多，短期的战略性亏损缺口就撕得越大。完全正确。但这只是表象，隐藏在财报深处的第2层逻辑是大型医疗设备的商业属性带来的财务错配。财务错配能具体讲讲吗？想象一下具体的业务场景：2025年第4季度。万东有大规模的集采订单在疯狂向各地的机场医院交付，但是一台大型影像设备从运抵医院到完成复杂的场地屏蔽工作、安装调试，再到医生最终签字验收，这个周期肯定很长。对，是需要几个月甚至更长周期的。也就是机器虽然运过去了，路费、安装费、技术人员的差旅费，这些成本都已经真金白银地从万东的账上花出去了。是的。但因为院长或科室主任还没在最终的验收单上签字，这笔收入就不能合法的记在2025年的账本上。完全正确，这就是典型的成本前置，收入后置。大量的资金其实是陷在了文书工作和交付流程的炼狱里，直接让当期的财务报表变得极度难看。原来如此。但说实话，如果我们再往深处挖，你会发现把设备卖进基层，真正的硬骨头还不是这种报表上的财务拓配，那是什么？是基层推广中面临的4大极其现实的软肋。这4大软肋其实每一刀都切中了我国基层医疗的要害。确实如此。第1大软肋是软实力的严重赤字，基层医院面临的是一种缺设备、缺技术、缺人才的结构性死结。即使设备再好也没用。对。你把一台世界顶级的无叶含死共振放在乡镇卫生院，如果没有经验丰富的技师去操作，没有高水平的放射科医生去阅片，那它在临床上就发挥不出真正的价值。机器再聪明，也得有能懂它的医生。那第2大软肋呢？第2个软肋是资金的持续压力。虽然我们前面说全生命周期的维护成本降了，但首付款的门槛依然是一座大山。基层医院财务薄弱，对大额预算的审批极其敏感。确实，基层的预算总是捉襟见肘。第3个挑战是服务半径与成本的无底洞。这个我仔细算过一笔账。你想想，中国广袤的县乡网点多么分散。虽然资料里提到万东承诺省会6小时、地市12小时的急速响应，还部署了超200人的团队。这个承诺的成本是非常高的。是的，在那些偏远山区，派一个工程师过去修一次机器的物流、差旅和人类消耗，对于利润的侵蚀绝对是指数级上升的。没错，售后成本在基层是被无限放大的。最后一点也是非常隐蔽的一堵高墙，结果互认壁垒。这个太致命了。如果基层拍的片子，病人拿着转诊到大城市的上级医院时，人家3甲医院的专家看一眼说拍的不够规范，重新去楼下排队拍一个，那患者肯定会有怨言。
这台设在基层的设备，它的临床公信力就彻底破产了。就是这个道理。如果无法打通结果互认的体系，基层购买这些高端设备的意愿就会被彻底打消。所以你发现了吗？万东面临的核心挑战已经发生了转变，变为什么了？从单一的怎么造出一台好机器，变成了怎么帮基层医院真正用好这台机器。等等，这就是让我觉得最矛盾的地方。既然基层医院连搞售后、招高水平医生都捉襟见肘，那资料里提到的万东联合阿里达摩院、美的 AI 研究院搞的什么业界首个低压神替，你觉得在基层行不通啊？对啊，在基层真的行得通吗？他们怎么可能有预算和精力去集成这么前沿的 AI？ 真正有趣的地方在这里，这个 AI 神体恰恰不是卖给基层医院去增加预算的奢侈品，而是万东用来帮他们解决人手不足的生存工具。生存工具？我们要明确一点，这绝不是过去那种只能在片子上圈出几个可疑阴影的初级辅助诊断软件，它是一个具备推理引擎的 AI 神体。你的意思是，它能像医生一样思考？是的，具备 thinking 推理能力。它可以结合万东旗下拥有超过4000万例真实影像数据的万里云远程诊断平台进行深度学习和判断。4000万例真实数据？这4000万例数据就是一个极其庞大的飞轮，让 AI 能够直接释放基层医生70%的重复劳动，这就直接回应了我们前面说的软实力赤子和结果互认两个通检。我明白了。基层没好医生 ，AI 来补位；基层拍的片子不规范，云端的专家和 AI 共同出具标准化的报告，上级院就不得不认。非常准确。所以现在的亏损不仅是价格战的代价，也是在为这场商业模式的转型买单。他们是在用硬件铺路。对，最终的目标是从卖一次性硬件设备，向持续产生利润的卖 AI 服务和云诊断转型。这被视为2026年及未来扭亏为盈的核心催化剂。这是一个非常性感的商业重估逻辑，而且这种技术的融合不仅在诊断端发力，在未来的手术场景中更加令人震撼。资料中描绘了一种眼手协同的全新现实。这是一个极具科幻感，但也正在变为现实的场景。万东的影像设备作为眼睛，提供 3D AI 导航，而配合大股东美的旗下的库卡，也就是库卡的医疗级协作 robot， 来充当极其稳定的手。库卡机器人的加入，补齐了万东在治疗执行端的关键拼图。比如在 IGRT， 也就是图像改造放射治疗中，这种手术的精准度真就是生死攸关的事情。人类的手再稳，也难免会抖吧？是的，人类医生的手再稳，在微米级的操作中也难免会有生理性的微小颤抖，而库卡的高精度运动控制技术彻底消除了这种人手颤抖的可能。这就实现了从医生凭经验盲穿到影像导航精准穿刺的跨越。是的，包括在血管介入领域也是一样，这让万东完成了从提供单一检查设备向提供影像设备加手术机器人加 AI 导航的诊疗一体化方案的华丽转身，筑起了极高的竞争壁垒。可是，在一个神仙打架的市场里，生存常来不易。我们看看医疗器械领域的两大巨头联影医疗和迈瑞医疗，在这种巨头夹击的局面下，万东的位置究竟在哪里？它靠什么突围？如果我们把这和宏观图景联系起来看，你会发现这3家公司代表了3种截然不同的生态位。怎么说？联影医疗走的是技术壁垒加高端垄断的路线，靠着超高端大型设备的不可替代性维持高毛利；而迈瑞医疗则是极致成本控制加平台协同的大势，靠着全科室打包能力维持行业顶尖的高净利。那万东呢？它似乎正处于一个性价比重构期。没错，万东的破据点非常清晰。第一，借助大股东美集团极其强悍的供应链底座，学习迈瑞的成本控制能力。第二点呢？第二，依靠它在北京的国家级平台身份，比如与北京协和医院、北京积水潭医院这些顶级3甲的产学研医协同，走临床使用创新路线。它不盲目追求实验室里的极限参数，而是死死咬住临床一线真正的痛点。完全正确。
这种战略听起来很完美，但在预计巨亏的当口，管理层自己真的信吗？我翻看财报时被一个数据硬控了。哪个数据？就在2025年9月25日，公司以集中竞价方式首次回购了281200股，耗资将近500万元，回购价格区间在每股17.65至17.99元。而且这只是一个最高计划达6000万元回购的开始，并且公告里明确指出，这些回购的股份将全部用于员工持股计划或股权激励。这可不是常规的操作。在面对超过2亿亏损预期的时刻，拿真金白银去买自家股票发给核心员工，这本身就是对团队和未来进行长远绑定的极其强烈的信号。是的，他们在用实际行动表达长期的信心。同时，他们也没有把鸡蛋全放在国内的篮子里，正在全力推进5+1海外战略，深度布局中亚、中东非、亚太、拉美、欧洲以及待开发的美部市场，去寻找更高利润率的突破口。这种向内绑定核心团队，向外拓展高毛利市场的双向发力，不仅展现了企业在周期低谷极强的经营韧性，也说明他们账上的现金流足够支撑这场持久战。毕竟近3年超5亿元的研发投入，还有2024年2.18亿元的经营现金流，都证明了他们的底气。那么这一切究竟意味着什么？我们今天深谝了这么多份硬核资料，其实核心结论已经呼之欲出了。是的，脉络已经非常清晰了。万东医疗早已不再是传统意义上那家只知道制造 X 光机或者核磁共振的传统工厂了。它正在蜕变，变成一个融合了尖端物理学、云算计、阿里达魔网的 AI 大模型，以及库卡机器人的超级医疗科技枢纽。虽然在当下的集采大潮和艰难的基层推广中，它正在经历阵痛，但它所铺设的长远战略棋局，却展现出了极其深厚的护城河。这引发了一个重要的问题。听完今天的解析，我想请你跳出这些财报和技术的细节，去思考一个更加终极的未来途径。一个什么样的途径？假设在不久的将来，当 AI 智能体和精密手术机器人完全成熟，它们将极其复杂的疾病诊断和外科手术彻底标准化了。到了那一天，基层乡镇诊所和北上广顶级3甲医院之间的医疗硬件与技术差异，被这套强大的网络彻底抹平。哇，那整个医疗体系的格局就完全被颠覆了。是的，那么请你思考，到那个时候，一家医院最核心的竞争力究竟还会是里面坐着的那位白发苍苍、凭借几十年经验看病的老专家，还是这家医院所接入的那个深不可测的算力网络与算法生态？这是一个非常震撼，甚至有点颠覆我们常识认知的问题。在科技重复一切的时代，它绝对值得每一位关注未来商业脉络和自身生命健康的学习者去细细深思。非常感谢你今天全程参与我们这趟探索之旅，和我们一起穿透了医疗科技背后的商业真相。期待在下一次的深潜任务中，我们继续一起潜入知识的海洋，发现更多令人惊叹的硬核真相。下次见。